结账再做，通常都失败。他怎么证明这件事情啊？就要证明第一个结论的话，要用第一组数据比较准确。然后这个是实验，怎么那这种实验就信度很低啊，就没有可信度了、啊，信度就很低啊，而且还做三次而已，有点低。没事，那是他做的了，对，可以没关系，那就继续。然后这个是一个表格，他这个也是说他后来成功率就第一次越早决定就越来越高。然后接下来是他探讨说怎么才能造成过冷现象。他先比较刚刚那个容器的影响，他用各种不同的容器装水，然后放温度计，然后他用一种电子温度计记录那个温度，然后用图形那个那种折线图显示，然后还记录最低温。他用了各种那种杯子，像就他还玻璃杯熏蜡的，然后纸杯啊、优酪乳杯，然后还有塑胶杯啊，塑胶杯还有一种隔绝的，还有不隔绝的。然后这是这边这个单位，因为呢，如果用负的单位用这个数据打上去的话，会这样，它这个会往下，所以我这边是这样，单位都是负的。那后来他们就发现说，这个点滴瓶五毫升点滴瓶温度最高。就是可以让在，就是过冷可以过冷最成功，然后有些都只是一点点一点点，所以他们后来全部的时间都用这个点滴瓶做。那他这边是说那个理想放热和真实放热变化，他们说这个水啊都只有讲说它长这样子，它一般来讲课本上的图片都是这样子画的，都这样画。冰，然后冰水蹦出来，然后又冰。但是其实事实上，它在负二十二度的冷冻库中，真实的变化是这样的：下来，然后上去，就突然这样瞬间结冰方式之后呢，再慢慢再下去。那像这张就是这个过冷失败。我问一下哈、哦，上一张。上一张。就过冷现象红色那一张吧。就是你说突然跳上去那边。有红色图的那一张。在这张，它这边哈、哦，瞬间结冰放热指的是，因为你一杯水里面有表面、中间还是底层，它是怎样？它有说吗？它有说到是哪一个部分吗？没有，就那个实验是这样子，它就敲下去的时候，它这个冰就从这边这样子，然后呢就从那边白的，然后到这边整块就变冰。所以这边有一个动作是要去敲，不一定，因为呢是这样，它这个有可能也是自然，就是像。有可能是自然因素，有可能是人为因素。不是，我觉得你没有搞清楚重点。今天老师的重点是问他，要问你说今天他测温的这个温度计的位置是在哪里？是在整个容器的哪里？温度计的位置是在整个容器的哪里？是上方、上面、中间还是底部？应该整个这样放去，因为他们后来、啊。